现在出发哈尔滨。哈哈，有饮料喝，快渴死了。怎么还不到我呀？先来点饼干吧，刚才经停的时候在机场买的，15块呢。这是店里最便宜的东西，一般有点干。就我很害怕发东西的时候，然后还没发到我的时候那种状态，就有点尴尬。不管是同事发零食，还是在飞机上，所以说我就表现得让自己很忙碌。哦，现在已经是在发飞机餐了，饮料已经倒好了。再来一包这个竹笋海带吧，也是在机场买的，买了一大包，30多。太饿了，主要是太饿了，不吃不行。隔壁已经发好了，到我这儿卡壳了，嘿嘿。这个好像是酸菜肉丝，还有鱼丸，照烧鱼丸吧。其实它味道还是可以的，可能是饿了吧。米饭软软的，黏黏糊糊的，其实还不错。其实我很少在飞机上吃飞机餐，就吃过一次。上次吃的是那个鸡排饭，觉得可好吃了。今天这个也还不错吧。我是下午3点的飞机，现在已经6点多了，5点多。中午吃了碗米线。然后这次去哈尔滨是和我一个大学室友去的，就是上次说要来洛阳找我的那个，但是没有来成嘛。然后这次就相约去哈尔滨。其实我本来想元旦去杭州找他玩的，但是肺炎了。这次终于可以启程了，虽然说中间出了小插曲，他好像也甲流了，但是他的症状不是很严重。哎呀，就这吧，甲流就甲流吧，还是得去。饭吃完了没吃饱，不知道能不能续啊？这个饭应该可以吧？我看还有剩了好多呢。让我观察观察。这个矿泉水我喝了它4瓶了。有多的饭，小姐姐又给我发了一盒。还是一样的，我记得以前坐的飞机有2种类型的饭可以选，一个是鸡排饭，还有一个汉堡。好多年前了，忘了。之后坐飞机就没有飞机餐了，因为之后坐的飞机都是很快，就1个小时、2个小时，但是这次坐的有5、6个小时。啊，老不得劲儿了，这个空间太狭窄了。我还是坐边上，我想坐靠窗户的，我想看风景。这颗米饭不到1分钟就解决完了，太少了。就这样吧，不吃了，也不是特别好吃，主要还是不好意思再要了。再浅喝一点饮料吧，这个是金桔柠檬。再来，啊，再来一杯，再来一杯了。现在已经喝了4杯饮料了，4瓶水，4杯饮料，2盒饭，不喝了，马上下飞机了，马上落地了，落地了，太冷了，下了飞机手机都不想掏出来，回酒店直接点外卖。他点的是铁锅炖，我点的是锅包肉，还有地三鲜，然后就这些吧，随便吃点。北方的花卷跟我们这边的不一样哦，它是长条形状的，看着还不错呢，软软乎乎，特别入味。飞机上太热了，我又穿着那种长袄子，又不想脱，因为里面穿的是特别丑的秋衣，就一直穿着袄子，妆都花了，脸也油了。这个是锅包肉，来北方必须得吃锅包肉。这个锅包肉真好吃呀，甜甜的。我朋友点的那个铁锅炖一般没有什么肉，全是土豆。问题是我还点了个地三鲜，里面也都是土豆。我挑了一块比较大的肉，其实味道还是很不错的。但是都太困了尝不出好赖，因为我们是跟团的嘛。我一下飞机就有团车来接我，但是那个时候我是一个人，可能是因为我到的最晚。然后那个司机一上车，他就跟我说，他们这边很冷很冷，然后我们去的景区，那个雪都快到我膝盖了，然后就要拉我去买装备，知道吧？他说1遍我还没有怀疑，但是他说2、3次我就有点怀疑了。后来我就跟他说，我说不用去了，直接回酒店吧。他就老不开心。所以说跟团的宝子一定不要上当，
这种到处都是隐形消费，知道吧？我这个同学长得很帅哟，很帅气，女孩啊，她也老搞笑了。有一次，我从图书馆出来，他要进图书馆，我条件反射的问他，我说：“哎，你去哪儿啊？”就很疑惑的看着我。他说：“我去哪儿？我能去哪儿？我去你家。”笑死我了！反正我们在一起就是一天吃喝，不学习也学习。期末的时候他特别卷，每次都是晚上11点多才回寝室。有一次晚上9点多，我去自习室拿东西，就看见他在那个1楼拐角处打瞌睡。这个汤还挺好喝的。然后我就给他叫醒，我说：“哥，要不咱回去睡吧？”他看了一眼时间，啊，再睡会儿，他睡5个小时。剩下的我给他解决了，今天早点睡，晚安。第二天早上来吃这个酒店自助早餐自助，它这个菜特别好，好多菜呢，还有土豆炖鸡块，这个是红薯，然后那边是发糕，还有花卷儿，然后这个是糯的玉米。但是我就拿了这些，因为时间实在是太赶了，赶快吃完，吃完了我们就要出发了，只有10几分钟吃饭。我现在就老不开心了，我想着这么好的一个自助早餐，吃这么一点儿不划算，但是也没有办法，不能让全车人等我。这个应该是枣泥蛋糕吧，还挺好吃的。然后我拿了这一盘菜，有土豆鸡块、番茄炒鸡蛋，还有白菜粉丝，都挺好吃的。这个土豆鸡块比昨天晚上吃的那个铁锅炖好吃多了，而且这个粉丝蒜香味超级浓，我老喜欢。玉米也很软糯。这个自助早餐的粥种类也很多，然后我盛了一碗八宝粥。再吃一个鸡蛋吧，今天我们要去亚布力滑雪。我穿的是那种很长的羽绒服，他说可能要租那个滑雪服，而且我就带了一件衣服，意思就是说在哈尔滨待7天，我得7天都穿这个衣服。我刚看了这家自助早餐，还有那种铜锅，可以自己煮麻辣烫。亏了，明天一定早起，5点就起来吃早饭，把这些吃完我们就上车喽。才算不瞌睡去。这个东西叫马拉爬犁，老好玩了。我们是爬犁。老妹，手机没拍到我。不会。把他们发给我。想给他拍滑雪的视频，但是太冷了，手机在寒冷的环境里面有点看不清。所以说视频没拍好，但是照片拍的还是很不错的。晚上我们吃的是铁锅炖，看着还不错哟。我没这个哥帅呀，说实话实说，我真没这个哥帅。怎么好？你们帅吧，我也吃饭了。这个是铁锅炖酸菜，不错。然后再来一盘这个土豆炖鸡块，昨天晚上也吃了。我旁边那个小哥说我食欲太好了，其实这还不到1/10呢。跟我们同行的人都说团餐不好吃，其实我觉得还行吧。我对吃的要求不是很高，就只要能吃就行，也不是说特别难吃，一般。再来一筷子这个粉条吧。这个粉条是凉拌的，其实也还不错。因为我们吃饭的时间都太短，他们也吃得太快了，所以说我基本上都是没有吃饱的。旁边那个小哥跟我一样大，他说我在拍什么，我说就是拍 vlog， 然后自己发。我们这一桌的菜都是吃的最干净的，基本上都吃完了。吃完了要回酒店了，今天也是愉快的一天，晚安。